这四段古风婚礼誓词，阁下更喜欢哪个呢？小山河以为证，敬鬼神以为凭，从此山高不阻其志，动身不断其行，流年不悔其意，风霜不掩其情，纵然前路荆棘遍野，异乡坦然无惧，仗剑随行，今生今世不离不弃，永生永世相许相从。从此缔结良缘，定成佳偶，赤绳早系，白首永偕，花好月圆，心见耳知，相拥海枯石烂，只愿女儿先盟，仅定此约。高堂在上，立此书为证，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良缘永结，匹配同称。看此事桃花灼灼，一世宜家，葡萄年瓜蝶绵绵，耳昌耳知，仅以白头之约，书向鸿渐，好将鸿业之盟再明渊谱。一纸婚书，上表天庭，下明地府，当上奏九霄，小禀众圣，通谕三界，诸天祖师见证，天地为鉴，日月同心，若负家人便是欺天，家人若负便为天意，欺天之罪生死道消，三界除名永无轮回。